大家好，我是本剧组二号吴彦农，我扮演的角色是来自北京的阿娇。我是法制组第十六号，也就是最后一号的廖翁志，然后我扮演的是政大法律系助理教授廖元豪，猿猴的猿，豪哀嚎的豪。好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九号李婉琪，然后我今天扮演的是两岸婚姻促进协会的会长杨会长。大家好，我是林文宇，我是法制组编号第十号，然后我扮演的角色是立法委员洪秀柱。